迎来到一锤定音，我是主持人朱毅。首先欢迎今天坐镇现场的三位专家老师。今天我们非常荣幸地请到高级工艺美术师葛浩翔先生，欢迎葛大师。葛浩翔，高级工艺美术师。葛浩翔长期致力于各种宝石和紫砂的结合，宝石入釉工艺自古有之。葛浩翔秉承传统，挖掘历史记忆，选用宜兴特有的紫砂为胎，将天然的蓝宝石、绿松石、南湖玛瑙等珍贵矿物原料，通过传统手工打磨的方式加工成粉末后入釉。陶瓷烧结过程中，宝石釉水产生变化，最终呈现出华贵的色彩。葛浩翔的作品线条流畅，造型端庄，法度严洁，做工精细，宝石釉覆盖全器，以优美的形象、华贵的色彩体现出典雅的气质，多次获得国家级金奖。我们请葛大师介绍本场奖品，请。今天我带来的呢，是我所制作的，就是紫砂胎的，然后呢，宝石釉的这样的一个作品。这件作品呢，是一个柳叶瓶的这样的一个形状，这也是比较传统的。我是用天蓝的祁连山积雪红把它入釉，烧制了一个红色，红色呢象征着红红火火，瓶子的话呢也寓意着平平安安。感谢您，我们欢迎六位夺宝人。大家好，今天我们要用什么样的古代钱币来计分呢？请看。辽壮国元宝史无记载，从近年出土情况看，当属于辽代铸钱，前文壮写作母，目前市场价格3万元左右。奢店老酒天长地久，本栏目是由奢店老酒独家冠名播出。好，马上来认识一下今天的第一件宝物。本件藏品宝主认为是一对清早期青花山水纹盘，盘口径13厘米，底足8厘米，长口壶腹圈足，盘心绘青花山水图，意境构图笔触皴染皆师仿文人山水画绘制而成，极富文人趣味，堪称清代早期文人词汇典范，成对保存实为难得。那么这件藏品的描述正确吗？第一组是一对清早期青花山水纹盘，各位现在就做出选择，认为这个说法对选一，认为不对选二，请。我们来看第一轮大家的选择，来，有两位认为对，两位女士看上这盘子了，男士看这盘子都没兴趣。我们先听一下一号谢伯翰的意见，你觉得这盘子为什么不对？第一眼看的时候呢，有点清早期的意思，比如说这个酱口这个特点，但是呢玉璧底，然后加高圈足，这个就本身就多少有点矛盾。不用再讲什么酱口啊，什么这个底足啊，什么圈口啊，大家可以看这个山水画画的一团糊涂，根本就没有山水的意境，对吧？既不抽象，又不是这个写实，所以这肯定是个假货，我觉得。三号把这盘子说得一钱不值啊！我们听一下五号的意见，为什么它真呢？我要守住，我觉得。有时候这个第一眼直觉啊，和后边不一样，但是往往它还有一定的道理。这个盘子吧，还是挺漂亮的。啊，挺漂亮的。我看它那个颜料的话，中间会有一些好像没有化开的地方，我觉得可能不太像现代的一种颜料。这说得非常重要。我们在很多青花料里边会见到这种现象，啊，它不是很匀称，啊，有的它会颜色很深聚在一块儿，甚至有的有小颗粒，这就说明了这是农耕时代没有工业体系的时候，它就靠人锤啊砸呀，它最后这东西不均匀，是吧，五号？啊，对，我是这么认为的。我支持你啊，支持你啊。好，接下来我代表本栏目专家张如兰女士宣布。清早期青花山水纹盘一对儿，经张老师鉴定，错误的。一号、二号、三号、六号各加一分。我们请张如兰老师给我们讲讲这盘子到底该怎么说才好。这是个花口盘，在清代的时候，我们的花口盘是这么做吗？它这花口只是在口上表面，清代的花口盘做成棱，一直到
盘的中间，它只是在口沿上做了一下这个花口，所以和我们还是有区别的。翻面我们看是一个带旗的一个笛，而且它这个釉子只在旗里头，看见了吗？外边没有釉子，这种做法还是少见的。康熙的时候有那个中间带一个大旗，但它是全是满釉，而不是外头没有。清代带旗的笛，要不就是满釉，要不就是整个都没有釉。画的这个画意，我们在青花的画的当中，我们有那个皴染的这个方式，这个没有，这一塌糊涂就下来了。日瓷有这种带酱口的，是否跟它一样？这个东西拿过来，我们一敲，这声音特别清脆，就是它的胎子和我们中国的胎子是不一样的，所以我们从装饰手法上、青花绘法上啊，和的料上，那都是和我们有很大的区别。但给我们有一种，就觉得哟，这不跟中国的一样？但这种东西在日本来讲也是外来的。谢谢张老师，接下来是今天的第二件宝物。第二件宝物啊，蒋兆和作品，如雷贯耳啊。我们请李晨先生为我们介绍蒋兆和。蒋兆和先生大家应该还是比较熟悉了啊，中国近现代画史上非常有名的画家，也是个美术教育家。我们知道蒋兆和先生啊，年轻的时候啊，家里很穷，所以呢基本上是靠自学成才的。20年代上上海谋生，给这个百货公司的橱窗啊画广告，自己呢又通过自学和上一些绘画的这种补习班，尤其是学习西画，技艺提高很快。27年的时候呢，和徐悲鸿先生有一个偶然的机会相遇了。徐悲鸿先生呢非常赞赏他的水平，就把他也调到了南京的中央大学绘画系当助教，后来又当老师。30年代啊，蒋兆和先生的画艺逐渐趋于成熟，创作了流芳百世的那幅《流民图》。蒋兆和先生的绘画的最大的特点是什么呢？和徐悲鸿先生的艺术观点是一致的，就是要用西画来改良中国画。这一张画我们看描写的就是文心小姐，采用了一些这个西方绘画的透视法的方法来进行创作。这张画根据题款，它的绘画年代是1939年9月。各位认为这是真迹选一，认为是赝品选二。好，我们来看各位本轮的选择，请看。只有一位认为不对，请说一说你对这张画的看法。刚才李老师说的这个西学中用啊，我觉得是体现出来，但是我会觉得说这画是不是做旧了。哎，这纸也太黄了，哎，这个做旧了。而且我觉得他右边提的那个款啊，行气感觉好像不是特别理想，太随意了，是吧？太随意了。哎，一号看出来俩毛病，我们听一下六号的看法。你觉得一号说的有道理吗？我觉得没道理啊。说说您的道理。我觉得这幅画的人物造型极度准确，非常符合蒋兆和先生绘画的标准。他也没挑画的毛病，他挑的是纸跟落款。好了，接下来我代表本栏目专家李晨先生宣布，蒋兆和人物肖像经李晨先生鉴定，这是一张真迹。2、3、4、5、6号，请加一分。好，请林老师再讲一讲这张画。我们看这张画，脸部造型极其准确，啊，完全体现出啊西方绘画的一些特点。蒋兆和先生的素描基础非常好，从素描基础最后上升到用中国的画的这个毛笔来画这种造型，脸部的明暗全部描绘出来了，这是和传统的中国画家完全不一样的。古代中国人肖像画的时候啊，脸部是平涂的，因为中国人认为啊活人不能画阴面，只有死人才画。但是西方绘画没有这个讲究，是根据光影照射过来在人脸部的这种明暗变化啊来进行创作的。所以我们看啊，无论脸部的明暗变化啊，透视的变化，以及整个脸部，我们包括衣襟这个造型准确，我们都可以判断啊，这是一张
蒋兆和先生的真迹。好，谢谢刘老师。在本栏目合作的两家专业机构眼里，他会评估一个什么样的价格呢？葛大师给我们大伙儿出点建议吧，您觉得这张画卖多少钱？李老师说的，因为他呢也是就是把那个西方绘画然后再改造中国绘画的这样的一个先驱嘛，所以呢他是有一个历史性。那本身它的艺术价值啊，我觉得像这幅画的话，就是现在的话应该要40到50万吧。好的，请各位参考。来，请各位出价。这可是刘民图的作者，刘民图在美术史上，在中国的美术界，他是个什么样的地位，对吧？啊、对，那个地位是非常高的，这至高无上的地位，可以说是啊。来看一看各位的出价，来。1号55000元，2号15万元，3号30万元，4号12万元，5号88000元，6号80000元。这个趋势能看出来，就是离大师越近的越不冷静啊。这样的画，蒋先生多长时间能画下来？蒋先生素描技术很好，嗯，我觉得这个时间不会太长，一刻钟差不多。一刻钟不行，可能一刻钟还不够。一个小时差不多。一个小时。这张画当时，人家得花几块大洋啊？您觉得？最少得几十块大洋吧。几十块大洋啊！88000元，请问是什么理由？我很喜欢这幅画，这个女生、就是、画得跟你似的，感觉是吧？我觉得好美啊！然后呢，我算了一下，如果当时花几十块大洋的话，然后折合到现在，再加上一些时间成本的话，差不多8万多块钱。八万，很实在的一个人，是不是？给人家把成本都算清楚了。当然，你没有3号嘛。蒋老师在这个中国这个绘画史的这个地位，这个第一点。第二点的话呢，就是说，因为毕竟这个时代也比较久了嘛，就按照我们现代的一个大师的一个作品，对吧？我们再往回推一推，我觉得其实我给的这个价格还算比较合理的，我觉得，因为留了姓名嘛，所以我打了一个折，30万是吧？我就想给你敲了算了。我们来对比一下本栏目合作的两家专业机构对蒋兆和人物肖像给出的估价。就是30万元，3号加一分。30万，您觉得合理吗？比较合理，甚至还有些低估。这50万应该更合理，是吧？哎，对对对，有、如果有注入，应该能卖到100万以上。啊，当然啊，对。蒋兆和先生在近现代画史上啊，素描能力和造型能力都是第一流的，啊，和徐悲鸿先生不相上下，几乎没有人的能超越他。所以我们说给出这么一个价格也是一个很合理的。虽然学术界对于西画入国画还有争议，对，但是这毕竟是一个成功的鲜明特色的流派。哎，而且呢，即使说我们拿到世界上和西方大师比，就这种造型能力，嗯，也不输给任何人，也不输给任何人。好，接下来是今天的第三件宝物。好了，我们的第三件宝物，这是一件什么呢？这是一个玉蟾。玉蟾，知了是吧？知了，对，这个在汉代不应该叫汉八刀玉蟾吧？宝主跟你想法特别接近。这是一件号称清仿汉代和田玉蟾，请各位做出判断。请看各位本轮的选择。三位认为对，听一下2号的意见。刀痕呢，是现代电动的工具的痕迹。我不大同意，蟾的尾部那个颜色，无非就两种可能，一种是沁，一种是原来带皮。但是大家再仔细一看，它既不是沁，也不是原生的皮。按照施老师教我们的方法，它浮在上面做假的，染色的。所以我认为是个假的。啊，看沈锦超先生的表情，咬牙切齿啊，在那儿啊。学生没学好。你看他乐的，他的稳操胜券的那个样子。接下来，我代表本栏目专家施俊超先生宣布，清仿汉代和田玉蟾，经施俊超先生鉴定，这个说法是。错误的。2号、3号、6号，各加一分。请施先生来解释一下，中国在，就是玉文化发展过程中啊，有，三个阶段。第一个呢，就是史前文化的这个巫玉时代，那个时候呢，玉作为沟通神灵用的。第二个阶段就是王玉时代，玉呢，都是王才能使用，才能用玉。那么第三个阶段呢，是明玉时代，从
唐代以后到现在都是明玉时代，在这个王玉时代呢，一般都有藏玉的习俗，所以这个蝉是七窍嘴里边含的那个玉蝉。汉麻刀它是一种就是玉雕刻加工的一种工艺，它并不是说就拔刀。再一个，汉麻刀也不光出现在蝉的这个上边，手里边还有一个握，手握是那个猪，那个也是利用的汉麻刀。所以我们要了解汉麻刀呢，就是一定要看标准的器型，这个是仿那个造型来的。为什么说它不对啊？看它的线条，它是只有奇形没有奇异，它这个阴线，然后这个坡面弓，然后挖的也很深，但是呢没有力度，看上去很拙，电动工艺痕迹很明显。它这个颜色，第一个它不是沁，第二个这个就是做旧的一种染色。它是不是一个现代的一个和田的含料？四号你怀疑的是对的，这种料子就是典型的现代的一种外来料，泛青黄。第二个呢，就是这个玉石的表面是那种蜡状光泽，所以它没有那个和田玉的油脂的那种油性，玉料应该是来自于这个韩国的春川，这个是一个典型的现代的仿品。自古就有用玉陪葬的风俗，要在人体的孔窍里放上不同的玉器。玉蝉放在逝者口中，古人认为玉能防腐，同时古人以蝉的羽化来比喻人能重生，将玉蝉含在逝者口中就能像蝉一样得到重生。这件在扬州西汉墓发掘出土的汉代玉蝉，长 5.7 厘米，宽 2.9 厘米，使用上等的新疆和田白玉雕琢而成。这件白玉蝉被称为中国琢玉历史上著名的汉八刀。汉八刀是汉代玉器的一种雕琢技法，并非是由八刀完成，只是用来形容其简练豪爽的琢玉风格。这件玉蝉玉料被圆雕成蝉形，蝉的双目外凸，用阴刻线条勾勒出头胸腹双翼的轮廓，正面双齿挺拔，线条疏密有致，蝉尾呈尖峰状，头身略厚，边缘渐薄，刻画逼真准确，造型生动，寥寥几刀充分显示出汉八刀精湛的雕刻技艺。这件珠形玉卧与玉蝉出土自同一西汉墓葬，也是用上好的和田白玉雕琢而成，用汉八刀技法刻出几道宽阴线，简练地表现珠的双耳、四肢轮廓、滚圆的身体贴着地面，前后蹄皆屈收腹下，稳步突出，短尾造型生动可爱。玉卧一般放在逝者手中，猪是人类最早驯养的家畜之一，货币出现以前它是财富的象征，古人认为人死不能空手而去，双手各握一只玉珠，寓意不空手而去，继续拥有财富。汉代的玉器制作一改前朝纤巧繁复的风格，镂空、浮雕等技法普遍应用，表现出雄浑博大、自然豪放的艺术风格。好了，接下来是今天的第四件宝物，请看。本件藏品，宝主认为是清宣统白釉碗，口径15.5厘米，高6.5厘米，造型精巧，线条流畅，胎质坚实，釉面莹润，碗壁内外施白釉，口沿是金彩，光素无饰，气韵低调内敛，恬淡宁静。宣统官窑瓷器烧造数量较少，此件藏品保存完好较为难得。那么这件藏品的描述正确吗？哦，这一件比较少见，在我们节目里边，宣统年号的底款的瓷器啊，我印象里边这是第一次，好像号称清宣统白釉碗。各位认为说得对选一，认为不对选二。我们来看看各位的选择，来请看，都认为是对的啊，这
大开门是不是？比较开门的这个宣统官窑啊，釉质莹润，款的书写呢也比较符合官窑的制式啊，胎质的比较糯，然后呢口沿的这个金彩啊，然后脱落比较自然啊。你要说它没细节还是有细节的啊，它有这个斑驳的金彩。大家意见都一致，我们就直接宣布了。接下来我代表本栏目专家张如兰老师宣布，清宣统白釉碗经张如兰老师鉴定。竟然是。对的啊，大家一分。我就想说现在还没到要造宣统的假那天吧。有也有吗？有，张老师，有宣统的这碗应该怎么去看它？宣统呢，一共就三年，整处在一个清代灭亡、民国兴起的这个交接的时候，所以它的瓷器比其他的时代种类上少以外，数量上也少。宣统延续一下光绪官窑的一些特点，但是呢，它的瓷器并不比光绪次，而比光绪好。为什么呢？这时候景德镇的一些瓷器机械化的生产已经开始出现了，从胎上比光绪的要做得薄，因为薄它胎釉结合得很好，不像光绪有些做得很次了。这个碗呢白釉的很多，就因为它是给东陵西陵烧的那个祭祀的瓷。宣统有没有仿的？因为它很少，大家又希望能够收藏到的宣统东西，所以今天在市面上仿宣统的也很多。现在新仿的和宣统的一样，只是现在的仿的没有宣统的时候胎的那么坚硬。另外这种白釉它是白中略略闪青，这种仿的也有，这个市场是无奇不有啊。今天来讲收藏热，宣统的价位比光绪卖的还贵。好，谢谢张老师。接下来是估价，葛大师觉得这个大概多少钱？刚才估的就挺准的。我估计这件的话应该是在十万左右吧。啊，都十万左右啊，请各位参考。好，我们来看一看各位本轮的出价。88,000、82,000、2,000。哎，你们这正好凑一块是个整数。68,888,88,25,000。来，崔凯说一下。清代只有青黄白赤四个颜色可以做祭器，祭器肯定没有实用器卖的贵嘛，对吧？我们来看一看本栏目合作的两家专业机构对清宣统白釉碗给出的估价，是，就是100,000，最接近的是88,000的两位啊，李藻和谢博汉，各加一分，1号跟5号。你们打听打听，我们今儿请来的是一位什么大师？一会儿不让他给你们参考了，说的也太准了。这，还真是啊，这个碗不比光绪的便宜了。这个价格合理吗，张老师？这个就现目前的市场价格。这个祭器怎么理解？你比如庙堂的祭器，我们看天坛的祭器有黄色祭篮，孔庙就有白色的。祭器绝碑宫里头也有各种祭祀的时候用一些，所以不能那么理解这个祭器的这个太单调了。另外它这是官窑，这也是皇上下旨才烧的这些东西。我还是说，第一年代浅，第二烧造的短，第三数量少，所以构成它这个价高。好，谢谢张老师，谢谢。好了，接下来是今天的第五件宝物，请看。一件号称清中期青花开光剪地纹罐到底是真是假？它的背后蕴含着怎样的收藏知识？要真正江户时代的日本瓷还是够收藏等级的。一锤定音环节是一幅无不翻山水条幅，它的价格出乎现场所有夺宝人的预料，它到底价值几何？两位女士听到1200万的时候都是这种表情。一锤定音，稍后精彩继续。又来了一张画，各位，这是号称江寒厅所作荷塘双缕立轴。这画一拿上来，大家纷纷上眼观瞧，很多特征赫然在目啊！你看这个大横纹，是不是？好几道大横纹啊，这个，所以这个书画的保存呢，一直是一个难题，是吧？我们怎么才能让这个书画不出现横纹呢？啊，这个一会儿李老师慢慢给大家介绍。但是最关键的是，江寒厅
有的朋友知道如雷贯耳，有的朋友可能第一次听说。李老师，江寒汀是谁？江寒汀啊，是民国时期海派的一个著名的画家，30年代、40年代在上海非常有名，主要是画花鸟，风格特点呢是清秀淡雅，是一种传统的中国绘画的方法，没有渗入西法。唯一和传统画家有点区别的呢，是他对景写生，他家里养了几十只鸟，观察鸟。30年代的时候呢，因为家庭困难，父亲过世，也曾经做过假画，善画虚骨。哦，这厉害了，这个。哎，对，画的非常像，很受市场追捧，啊，就当时只要画就能卖出去。直到现在，我们很多拍卖行上的虚骨的作品，其实都是江先生，哎，都是江先生的画。解放后仍然画虚骨，但这个时候他的生活状况已经改善了，不需要这样。哎，对，他画虚骨后，他都落自己的款了。请各位做出选择。我们来看看各位的选择，请看。五号怎么那么高兴？就你们俩人认为是对的。你看二号当时就蔫了，一看怎么跟五号选的是一样的？哎呀，完了完了完了！开始点头。先听五号的看法，来，为什么真？我今天都选的是真的，我看什么都像真的。我觉得这幅画特别漂亮。说的有道理，但是我感觉可能是选错了。我们来听三号犀利批判，这张画怎么个假法？蒋老师他这个作品的风格，他是走的传统的这种学派吧？传统的更多是写意。我们眼前这幅画呢，就第一个很呆板，特别是看这个叶子，包括两个这个鸳鸯，就是非常的写实，也不大符合这个蒋老师的这种画风，应该是一个低仿。好，接下来我代表本栏目专家李晨先生宣布，江寒汀荷塘双缕立轴经李晨先生鉴定，假画。1346号，再加一分。请李晨先生评价一下这张假画。三号的望人总结得很正确，他是把您想说的话都给说了，都给我说了。虽然是对景写生的，但是呢，他还是写意的绘画，而这件作品更多是工笔绘画的特点，和江寒汀先生的风格基本上不搭调。另外，整个画面画得过于板结了，不灵动。好，接下来是今天的第6件宝物。第6件宝物号称清代和田玉太平有象雕件，请各位现在做出选择。这像一个螃蟹盖，形制非常有意思。这是干什么用的？这应该是叫瓦子吧？叫什么？瓦子。瓦子是不是在那个就是那个如意那头上的啊？我猜的啊。哦，这个如意是别的材料的，然后头上镶这么一个，实际上点头了，没错，痒痒挠的头啊。来看看各位的选择，请看。只有一位认为不对，我们听一下四号的意见。它有点散灰，它那个颜色，而且它有点米粥状，我觉得它应该是一个和田玉的含料，所以我觉得这个东西不对。来，六号告诉他为什么这说的对。看着就好。这像含料吗？含不含料我不太懂，反正这个工看着就不错。这工可以。对。好，接下来我代表本栏目专家施俊超先生宣布，清代和田玉太平有象雕件经施俊超先生鉴定，这个说法是正确的。1、2、3、5、6号，各加一分。好，施俊超先生给我们讲讲这件东西。这件东西很好，如意，有玉香的，叫三香如意。一个呢是头啊，这就是如意那个大头的那个最大的一面。然后呢，中间呢，它那个蛋的中间呢也有一块，然后尾部呢也有一块，叫三香如意。那么这个呢是应该是那个头啊，就是我们经常说到的，这叫瓦子。这个呢，它为什么就剩了这一个呢？可能木头啊，在特殊环境下，我估计是不是没保存好，然后或者是。还有一部分人把这个瓦子起来干嘛呀？做赝品，然后再镶上去，
非常的漂亮。我参加工作太早了啊，当时就都已经拆开了，大家并不重视它，是瓦子归瓦子，担子是归担子，我们一屋子都是后边这担子。乾隆以前宫廷的如意基本都是整只的，这种如意叫做三香如意，这种东西都是作为一种礼品，还有结婚的时候送给新娘子的这个东西，而不是宫廷的那些东西。再一个就解释一下，刚才就是四号说那个它为什么有那个周状，那其实不是周状，它里边是花啊。你说的闪青闪灰，这个反而是新疆料的一个特点啊。如果是就是青中泛黄，那有可能就是含料了啊、哦，那是含料啊、对，这么大一个，大家自己想想它的分量啊，想想它的分量。接下来请各位出价。好，请看各位这一轮的出价：158888，88000，188000，588000，288000。来，五号，588000。啊，对，我觉得首先它很大一块啊，然后远远的看去非常的洁白，哦、然后。刚才施老师说他很少，然后说他一个优点我就加10万，说他一个优点我就加10万，最后58万。这个买家对于任何这个做生意的人来说都是宝贝啊，是吧？啊，这只要有人在旁边这个忽悠，不是就是催一下，就加钱。我们来看看本栏目合作的两家专业机构对于清代和田玉太平有限雕件给出的估价是，就8万。徐毅、韩学冬啊，二号跟三号两位各加1分，祝贺。施先生啊，我们刚才怎么听都不会低于10万块钱。你要这么去理解，如果它是一件完整的三香玉如意，那今天这个价格它就贵了，包括在拍卖上就贵了，因为它的体型够大。就这是个零件是吧？对，确实。玉雕的不错，也很白，它毕竟是一个配件，所以它价格不会像大家想的带一个玉佩一当多钱多钱，那是一个完整物，这不是完整物。那这个呢，就是最好是能找着，然后就剩下的两个玉件，然后同时呢又找就是这个宫廷的这种样式把它给复原了，那你这个它就价格就起来了。它的价值一定是它作为一个整器，对，没有残损，才能够给它原本的价值。对，东西挺好。如果您手上恰好有另外那两块，或者你有一个不错的担子能给它配上，你买回去之后你能配出一整如意来，那这东西值钱了，是吧？啊，张老师，不可能，不可能。好。我们来看看第七件宝物。本件藏品宝主认为是清代中期青花开光锦地纹挂，高25厘米，底足11厘米，造型端庄大气，方唇直口，短颈古腹，腹下见收，平沙底，胎骨厚重紧致，通体绘青花纹饰，青花发色沉静淡雅，开光锦地纹绘画精美，层次分明，疏密有致，是清中期同类罐中的精品。那么这件藏品的描述正确吗？这件号称是清中期青花开光锦地纹罐，认为这说法对选一，认为不对选二，请。啊，这个也少见，我们头一回拿个瓷器上来还带着外边这竹子，还送这个是吧？怕裂，说明主人对他非常爱惜，非常爱惜啊！我们来看看各位这一轮的选择，请看，都送竹笼子了，你们这都不一点面子不给。听一下六号的看法，你为什么认为它不对？花式上看，不像中国的东西。五号也是这理由吗？我是看那个竹子好像不像清中期的。没让你猜竹子是哪朝的。三号，就这种修竹的方式呢，其实不大符合这个清中期的特点。这像什么时期的？这个像昨天的啊。现在的。对，这第一个。第二就是，确实那个胎，我感觉那个质地也是像现在这种胎骨的质地，也不像极为细腻，也不对，极为细腻，并且很坚硬。对。接下来我代表张如兰老师宣布，清中期青花开光锦地纹罐经张老师鉴定。
是错的，各加一分。打开门啊，是吧，张老师？这种东西就是日本的生活用词。首先第一点，青花色调不一样，青花色调和中国的青花是不一样的。我们不管给它搁到清中期、清晚期或是民国，它这个青花色调是和我们不一样的，它青花的色调太艳丽了。另外这个罐子的造型，大家如果要看的话，和我们清代是不一样，它底收缩的太厉害了，底小上边口大，是吧？其实关键的是看的，就刚才桑尔说的，它这个底的做法是不一样的，它完全是机器做的这种底。日本瓷我们大家知道，要真正江户时代的日本瓷还是够收藏等级的，那么这种东西一定也是年头不老。谢谢张老师。好，接下来我们来看看今天的第八件宝物。展现在各位面前的是号称芜湖番山水扇面，请各位现在就做出选择。我们请李晨老师为我们介绍芜湖番。大家一定要记住啊，芜湖番是中国近现代画坛上的顶级画家，和张大千、齐白石、啊傅抱石是一个层级的画家。就是天花板级的，天花板级的了啊！是海派画家，领军人物。芜湖番先生具备了所有文人画家的特点：第一，家世渊源好，嗯啊，湖南巡抚吴大成的孙子，嘿，啊，这个留给他了很多东西，所以这个继承的也好。另外，从小受到了很好的传统的文化教育，另外从小就具备了绘画的天赋。所以我们说，一个画家成功，除了勤奋，天赋是非常重要的。他的绘画特点我们说是什么呢？是集合了所有中国文人画的精华传统啊。这个开始学四王啊，学董其昌啊，包括学习南宋北宋的绘画啊，等于我们说也是近现代画史上集大成者。来，请看各位的选择。嗨，都一样啊。六号，吴帆，近现代天花板级的人物，嗯，又是才子又是文人，嗯，不至于落个穷款吧？哦，但一般不落穷款，因为穷款一般是应酬之作，如果是真迹的话，是吧？这个纸张也不是吴老师常用的那个生宣，笔墨在那个纸上的晕染没有这个效果，所以这个纸也不对。那个章盖的有点歪，而且有点糊，图章不好，图章不佳。这张画到底是怎么回事呢？接下来我代表李晨先生宣布，这张号称芜湖番山水扇面，经李晨先生鉴定，它是一张假货。各加一分。所以啊，这个造假就别造这么大名头，你说是吧？这张画很明显是一张仿作，啊，刚才三号也提到了，纸也是做旧的。另外，整个的创作那个能力水平啊，和芜湖番先生差距很大，啊，没有山水的远近的那种深远平远的感觉。另外，用笔用色不清爽，很脏。他有没有那种想去走一点芜湖番的味道的意图呢？这里边还是有一点的，也有哈，还是有一点的。山水那个形态还是有一点。嗯，我有时候在想，为什么咱们身边能够见到这么多啊？这个像这种敢仿芜湖番的这种假画，画得这么一般，我觉得我们的基础的，尤其中小学的这个美术教育啊，是不是在这方面应该侧重一下，至少让大家知道啊，这些朗朗上口、耳熟能详的顶级名家应该是个什么样子，是吧？美术课里边是不是也能够，做一些临摹的课程，啊，比方说今天我们临摹一下齐白石，你感受一下齐白石怎么画这样的画的。明天我们临摹一下芜湖番，啊，不论你将来是否走美术专业，是否会成为一位艺术工作者，你至少啊，有可能，在你将来接触到艺术品的时候，你的审美是在线的。好，接下来是今天常规时间的最后一件宝物。在此之前，我们看一看各位目前的得分。一号七分，二号八分，三号十分，四号五分，五号六分，六号八分。哎，竞争还挺激烈的。我们来看看这件宝物。
今天节目看到这儿，可能有朋友会说呀，你们这场啊真货有点少啊，哎，这个其实我的愿望，我特别想弄一些全甲专场啊，让大伙儿好好体验一下，为什么这些东西会让你觉得疑惑眼花缭乱，是吧？我们看看这件吧，这件号称是清代和田玉福寿挂件，就明摆着这是一小猴子嘛，请各位做出今天的最后一轮选择。来，我们看看最后一轮大家的选择，请看。有一个人认为他不对啊，我们先问一下人家选的对的啊，来，二号，这件器物侧光看还是一个紫料，还稍稍带点皮儿，啊，这个古人治玉呢，就是有图必有意，有意必吉祥。猴子呢，其实是在古代来讲，它是一个瑞兽，凡是猴子出现的这种题材，寓意特别好，我们叫非常吉祥。最常见的就是马上骑个猴子，你看这个猴子呢，它代表寿，葫芦代表福，哎，福寿双全。哎，一号谢伯翰，我先恭喜一下你们吧。你后悔了是吧？说该投降投降嘛，是吧？啊，投降了啊，投降了。但我觉得他们说的很好啊。但是我还是觉得这个雕的吧，反正不是我喜欢的那个状态，我总觉得有些地方不太舒服。清代呢，也不是干这行的全都是这个能工巧匠，他也有那个水平比较一般的。哎，正巧呢，他这活落他手上了，啊，最后出来这个工不太好，现在也有这种情况，是吧，葛大师？现在，哎，现在其实咱们从事工艺品生产这个行列里边呢，也依然存在一些这样的问题啊。实际上面有两种，嗯，像产区来说的话呢，通常很多人呢，他实际上面是以这个行业他是以此为生的，哎，但同时呢，也有一些在传承传统。同时的话呢，就是把当代的这样的一些审美，然后融入到自己作品当中。这个中间是有成功有失败的，哎，对，很正常，很正常。好了，接下来我代表施俊超先生宣布，清代和田玉福寿挂件经施先生鉴定，正确的啊，2345-6号，下一个。实际上我们都是后朝仿前朝，嗯，啊，一步一步这么继承，都不停的是在这样做，嗯，对，嗯，然后对于一些传统题材，都是大同小异。那么像这种猴，每个朝代也都有，但是清代的呢，它像这种题材呢，它比较多。为什么这个叫福寿呢？猴子爱吃桃，是灵猴献寿，不是葫芦哈，啊，这是，后边是两个桃。再一个就是什么，这个弓啊，你一看就是典型的这种驼弓。啊，它不是那种就电动工具掏的那种弓。这两年，明清件里边，尤其是像这种青白玉啊，然后呢稍微涨了点钱。前几年这东西很多啊，但是呢，这个唯一的优点呢，它是一个籽料，整个雕的呢是一个圆雕的一个作品，还算是不错。这么小吧，第一个是腰件，也有可能呢放在什么扇坠。来自清代雕工呢，也是相对普通的雕工。啊，寓意不错，然后呢，玉质呢是相对普通的青白玉，啊，这个在我们的这个啊机构眼里，它能值多少钱呢？请各位非常谨慎地给出自己的判断，请看各位的出价：25000元、20000元、30000元、30000元、28000元、20000元。葛大师，您觉得多少钱？我觉得应该是30000左右吧，也能到30000哈。哎，我们来看看两家专业机构对清代和田玉福寿挂件给出的估价是，就是30000。3号和4号，哎呀，葛大师今天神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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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神了！这离葛大师最近的这俩人都对了啊。哎，这三号也创了一个记录。我们这个节目啊，自从有古钱计分制度，也就是2018年秋天到现在，你应该是第一个达到12分的。30000，这个价格合理吗？这两年啊，就是明清玉啊，就是涨了一点啊。去年跟张老师一块儿逛的文博会啊，就是往年的像那种镯子什么的，就是8000-10000啊。今年呢，就那种圆条镯子，青了吧唧的，好几万。哦，今年就是一下上去了。对，帽花
原来就是2000块钱一块，我记得特别清楚，就特别雕了特别好的帽花，大帽花。5000了现在。现在啊，8000、1万多，2-3万都有，啊，所以你说这个价格呢，它是个籽儿料，给这价格合适不合适啊？我认为啊，也是可以接受的。往前数两年，可真便宜啊！对，但是呢，如果大家要是上市场上去淘，哎，一看就开门的是这种老玉，啊，对半往下砍，说不定商家就卖了。但是呢，像拍卖说给这个价格，也认为也可以接受。拍卖是很正常的，对，好，谢谢，哎呀，这个得意的神情又写在了3号啊，这个徐先生的脸上，他现在是以12分，以毫无辩驳的优势获得了今天的排名第一，两位9分，2号跟6号并列第二，2号和6号两位请听题，我们再聊一聊翻吧，吴湖帆是近代著名画家和收藏家，他的藏品主要来自三个方面：祖父吴大成旧藏、夫人潘静书家藏、本人收集。下列选项哪一个是吴湖帆本人收集的藏品 ？A. 周代行中刻鼎 ；B. 欧阳询愚公公碑帖 ；C. 宋拓欧阳询。皇甫诞碑帖 ，D 隋代董美人墓志铭碑帖。2号、6号，开始抢答。2号抢到，我们的规则是你可以让他答，他答错算你对。那我就选择6号答吧。好了，6号机会来到了你手里，答错无非也就是第3嘛。嗯，挑一个吧。C， 啊，皇甫诞碑。那个2号，如果你自己选，你会选哪个呀？我选 B。你会选 B。3号，这要让你答，你会选哪个？是那个 D 吧？啊，你会选 D 啊？三人都不一样啊。正确答案是，哎，3号，我给你这机会，真是啊，你真是抓的还真不错啊，啊。这几个帖都是吴湖帆先生的藏品吗？周代行中刻鼎啊，是他从他的祖父吴大成的传下来的，传下来的啊。B 和 C 都应该是这个是夫人潘静书家的收藏啊，对，只有这个是他自己，哎，是他自己的收藏。这些知识很有意思啊，因为这些文献呢，对于研究书画的人来说很重要。好了，那么我们根据排名高低，欢迎3号、2号。6号进入今天的最终环节。本件藏品是吴湖帆山水条幅，整幅作品展现出画家高超的绘画技巧，画面构图严谨，布局合理，画中山峰挺拔，云雾缭绕，房屋掩隐在山峦和树木之间，画家通过墨色的浓淡干湿变化，展示出山峦的立体感和层次感，一幅清幽的山水画卷跃然纸上，整个画面充满了自然之美。那么这件吴湖帆山水条幅价值几何呢？今天我们这场啊，这个书画的分量真的比以前还是要重一些，尤其是今天最终环节，我们真的迎来了一件吴湖帆先生真迹——吴湖帆山水条幅。我们请李晨老师为我们介绍一下，这真是吴湖帆先生的真迹。啊，我们看画得很清爽。吴湖帆先生呢，擅长这种青绿山水的描述。这里啊，无论是浅绛还是青绿的山水的描述，特点很明显。另外，中国山水画的平远、高远、深远三个层次，啊，全都表达出来了。啊，也表达出中国画的意境，以及诗意。啊，另外他的这个书卷气，在这张画上，都完美得到了体现，啊，这件作品呢，应该是吴湖帆先生26年的作品，还属于他，啊，比较早期的作品。这个时候呢，我们说他，还主要是在学习啊四王和董其昌的风格。哦，还在学习阶段，哎，还没有自己成为一个哎大名家。30年代以后才开始成熟，啊，但这件作品我们说呢，更应该学的是黛西，啊，清朝的另外一个画家。啊，更像黛西的一种风格。而且我们发现这个题款很有意思，啊，这上款写的是念慈先生法家，出纸主画，嗯，就是说有一位他的朋友叫什么念慈的先生，对，纸是人家给他的，哎，
啊，应该是王殿慈，是他的一个朋友，在清朝做官，在安徽做官，结果后来民国之后就辞官不做了，也就隐居在上海，哎，和吴湖帆关系很好，就是我们现在看到拍卖上有很多念慈上款的，那都是他作品，哎，应该都是他，那就是他跟吴湖帆就是密友，哎，吴湖帆呢，这张呢就是既是送给他，但为什么是纸是人家送的呢？这张纸应该比较好，明纸或者青纸，这张纸挺贵的，反正，哎，对了，哎，人说怕找别的人画糟蹋了，干脆我得找大家来画，得说一下。吴湖帆山水条幅这张画在本栏目合作的两个专业机构眼里，它会值多少钱？祝三位好运，接下来估价开始。十秒之内，如果三位都不出价，徐艺必须首先出价，还有五秒。三号，1200万，1200万元整。是徐艺的首次出价，差点屏幕都待不下了，我们这没这么贵的啊，1200万元整，请听提示。给他们认为高200万元，韩学冬的首次出价，请听提示。还是高了，继续出价，十秒之内如果三位都不出价，三号必须用掉第二次机会。200万还是高了，没有那么贵。时间到，三号。50万，50万元是徐艺的第二次出价，请听提示。50万元，还是高的，这么便宜吗？继续出价。6号，37万6千，37万6千元是崔凯唯一出价，37万6千元，请听提示。这俩都盼着，最好还是高了。是低了，继续出价。三号，你还有最后一次机会，还有三秒，3、2、1，出价。38万01元。哎，对，哎，他脑子没乱，38万01元。韩学冬出30。给出的估价是40万2500元，祝贺三号啊！创作能力最高，啊，精力最旺盛，
画技最成熟的时期，也是市场最认可的时期。20年代还是处于一个学习这个描摹的这么一个阶段，给的这个价钱呢，是目前市场上的一个比较保守的价格吧。所以我们现在一想啊，很多艺术家都一样的，他不可能所有年代的作品都是一样的价格啊。对对对，在很多艺术家，就是成长型艺术家的身上，这种差别尤其显著。对，而且吴湖帆先生卖的好的作品啊，价钱高的，一个是青绿山水，比这个要颜色要更丰富一些，另外画的更大气一些，就是更精彩一些，这个属于吴湖帆先生的中档次的这么一个作品。是是是。好，接下来是今天的颁奖仪式啊，徐艺先生时隔小半年之后再次登上了我们领奖的舞台，有请徐艺先生。我们有请高级工艺美术师葛浩翔先生亲手颁奖，葛老师请。好，哎，请葛大师亲手颁奖，哎，好，来，掌声再次感谢葛大师。我们也感谢三位专家老师的指点，谢谢三位。我们也把掌声送给五位夺宝人，谢谢你们，辛苦了，欢迎常来，谢谢。感谢各位的收看，这里是一锤定音，我是朱毅，下周见。